大家好，我是刘红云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组针方。这组针方专门干什么？专门治疗感冒的。之前呢，我讲过一组针方啊，治疗感冒的，但是其中呢有一个穴位，对于这个刚接触针灸的人来说呢，可能是有点难度，不太会扎。所以呢，我又今天呢给大家分享另一组针方，也是治疗感冒的，相对来说取穴就非常简单，然后呢进针呢扎针也比较简单。那这一组方子呢，就是我们的曲灵加上我们的合金分金。那它们三个啊是一组导马针。那我们使用的时候，它可以治疗什么啊？这一组可以治疗感冒、咳嗽，还有这个鼻炎、咽炎，效果都非常好。尤其是这个感冒，那就不用说了啊，效果是非常非常快的。那尤其是这个咽炎，就是慢性咽炎，你看很多人这个，尤其是爱抽烟的啊，咽炎比较厉害的，就是非常难受。这个呢，你当场你扎上针之后啊，去行针，大概留针留到20多分钟的时候，就是你扎上针，你要让它去清嗓子，就是使劲清嗓子，马上就会觉得嗓子清利了很多。所以呢，这一组针无论是用它治疗感冒、咳嗽啊，还是这个咽炎，它都是见效都是非常非常快的。这一组穴位呢，它也比较好定位。那例如说这个我们的这个曲灵，你看啊，假如说这是胳膊啊、手，然后这是肘窝。一般呢，我们要求他握拳曲肘取穴，肘窝这儿中间不是有一条很粗的这个大筋吗？它在我们这个拇指这一侧贴着这个大筋下针，这个叫做曲灵。然后从曲灵上1寸合金，再上5分分金，这3个穴位。你看取穴的时候，相当于握拳曲肘，然后先找曲灵，曲灵完了上1寸合金，再上5分分金，是不是超级简单？所以取穴很简单，然后呢进针也非常简单。这3个穴位，每一个穴位都是直刺进针5分到1寸就可以了。扎上针就是治疗感冒啊，你尽量的就是让他把这个鼻涕都清理干净啊，我们再下针。那如果治疗咽炎的时候呢，一定让他扎上针啊，每10分钟行针，行针的时候一定让他不停的去清嗓子啊，这个动作是非常非常重要的，基本上就能扎上针就能见效。那这一组呢啊，就可以替代我们之前讲的那个感冒针啊，不会扎那一组的同学，然后我们就可以试一试这一组。好，今天呢关于这一组感冒针我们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大家喜欢懂事奇穴，请大家继续关注我。